忘不掉的记忆。以色列特拉维夫市南段海滨矗立着一座不起眼的棕褐色小楼，这就是大名鼎鼎的摩萨德总部。摩萨德全民情报及特殊使命局是以色列的情报机构，专门从事秘密活动，打击以色列的敌人和居住在海外的前纳粹战犯。这天早上，特工雷切尔·斯坦恩被叫到办公室，局长将一张照片递给他，然后问道：“雷切尔，你还认识他吗？”雷切尔扫视了一眼照片，浑身一颤，咬牙切齿地回答：“沃德·海森堡，这个刽子手，即使他化成了灰，我也认得出他。”话说，1941年，德军入侵拉脱维亚，沃德·海森堡带领着一支部队包围了雷切尔·斯坦恩居住的村庄。村民被分成两列，沃德从中间穿过，用手杖随意地清点着人数，奇数的被留下做苦力，偶数的被推入砖窑活活烧死。空中淅淅沥沥地飘着雨，但对于熊熊烈火而言，不过是杯水车薪。年仅10岁的雷切尔望着父母和弟弟被烈火吞没，他流着泪，无助地嘶喊：“谋杀！这是谋杀！看看吧，连上帝都流泪了啊！”沃德·海森堡用手杖顶着雷切尔的下颚，冷笑着说：“上帝流泪？不，就算下雨也救不了你们。所以说，谋杀，这是上帝的旨意。谋杀，这是上帝的旨意。”刽子手沃德的这句话立刻被大肆宣扬，成了纳粹继续杀戮的宣传口号。20年过去了，拉脱维亚村民被焚的那一幕永远留在了雷切尔心里，成了无法愈合的伤疤。我们找到了沃德。雷切尔放下照片，记忆从遥远的拉脱维亚回到了现实。是的，他化名大卫·路易斯，藏身在异国，还开了一家名为竹海的刺青店。局长将档案袋递给雷切尔，继续说：“我们决定派你去执行这项任务，将他就地正法。”局长告诉雷切尔，为了要引发媒体宣传和社会舆论，他希望沃德的真实身份被公布于众，但死亡方式要既不像谋杀，也不像自杀以及自然死亡，最好是事故。同时，局长提醒雷切尔注意安全，因为一旦行动失败，他有可能被当地警方逮捕并执行死刑。雷切尔接受了任务，但他决定独自完成使命，不让局里安排其他人员参与。局长同意了他的请求。看不见的杀机竹海刺青店位于城市东南角的河畔，沃德用化名隐居在此已经5年之久。他随身携带的黄金珠宝一辈子也花不完，刺青仅是他打发时间的爱好而已。傍晚时分，沃德沐浴住金黄色的夕阳漫步在河畔，一个女人驾着独木舟顺流而下。在一个激流拐弯处，独木舟突然失去了平衡，女人一个跟头跌落水中，她拼命挣扎着，眼看就要被无情的河水吞没。沃德跳入河中，迅速靠近溺水者，伸手抓住了他的衣襟。女人本能地抱住了沃德，沃德一下子失去平衡，和女人一起坠入河中。情急之下，沃德一脚踹开对方，又对着他的太阳穴猛然一击，女人顿时松开双手，昏厥过去。沃德再次抓住女人的衣襟，熟练地游回河边。沃德让女人平躺在岸边，俯身做起了人工呼吸。之后，女人长长地呼了一口气，从昏迷中苏醒过来。“你是上帝吗？谢谢你救我。”“是我救了你，但我不是上帝。我叫路易斯，大卫·路易斯。你是谁？怎么一个人在这里？”“我是瑞纳，美国独身远足俱乐部的漂流爱好者。一个非常有名的俱乐部，它的成员遍布世界各地。是的，我们向往像鱼儿那样自由，所以我不喜欢别人把我当成一匹马来骑着。”沃德一下子反应过来，“对不起，我这就还你自由。”他笑着起身将瑞娜扶起来，瑞娜擦了一把额头的水珠，望着河水懊丧地说道：“真晦气，我的行李全被河水冲走了，今晚怎么宿营呢？”沃德说道：“我的寓所就在河岸之上，若不嫌弃，请先到我那里暂住一晚，明天再做打算吧。”两人回到竹海寓所后，瑞娜因为着凉发烧了，卧病休养了好几日，沃德一直悉心照料着。这段时间，瑞娜说起自己也有一个竹园，且园艺精湛。
沃德很高兴，便请瑞娜帮他打理竹园。瑞娜欣然答应，还亲手移植了一片竹根。因为共同的爱好，两人很快成了无话不谈的朋友。沃德收藏了一幅中国古代的诗竹画，即把诗句中的文字笔画变形成竹叶与竹竿相配组成图画。瑞娜一见这画就喜欢上了，她请求沃德将画刺在自己的后背上留念。沃德十分乐意，不过要完成这幅复杂的刺青作品需要花些时日，但这正是瑞娜所期望的，因为她可不是什么漂流爱好者，她带着任务而来，一切都在她的计划中。猜不到的方式，竹海最高点是一块硕大的石头，站在石头上可以俯瞰整条河流。石头与河床落差数十米，竹子从石头两侧延伸至河床，环抱着一个幽静的深潭。一个雨天，沃德来到潭边席地打坐，他打坐的地方离边上茂密的竹林隔了几米远，所以头顶毫无遮挡，任凭雨水浇在身上。瑞娜过来替他撑起伞，嗔怪道：“为何要如此折磨自己？这样你会感冒的。”沃德睁开眼睛，颤抖着说：“每至雨天，我都感觉全身火辣辣的，仿佛置身于烈火中，周围全是面目狰狞的鬼脸。一位中国游僧教会我打坐，只有这样，我才好受些。你在向上帝忏悔吗？路易斯，你以前究竟做错了什么？这不是忏悔，是反抗。无论我以前做过什么，我都不后悔。”直至风停雨住，沃德才带着瑞娜返回竹海寓所。一段时日后，瑞娜种植的竹子已破土发芽，进入地上幼竹生长期，而她背上的刺青画也已完成。于是瑞娜告别沃德，踏上了归途。见化名为瑞娜的蕾切尔归来，局长惊讶地问道：“我没有接到沃德死亡的任何消息啊。”沃德海森堡必死无疑，不过我将他的死亡时间推迟了几天。蕾切尔神色诡秘，同时又显得很有信心。我谋杀了他，用了一种人们都猜不到的方式。1个星期后，一场大雨袭击了沃德所在的城市。像往常一样，沃德在潭边那块空地打坐，突然，头顶上的巨石从天而降，将他深深砸入地下。从当地报纸拍摄的照片来看，如同一个铅球将一只赖格玛砸入淤泥之中，一片血肉模糊。石头上用希伯来文镌刻着一行字：谋杀，这是上帝的旨意。蕾切尔谋杀沃德的真相不为外人所知，直到他因病去世之前，他才道出了谋杀的秘密。竹子的成长周期分为地下竹笋期、地上幼竹期、成竹期和衰退期。幼竹期成长速度非常快，遇水即长。当年蕾切尔化名瑞娜来到沃德身边，洞悉沃德的生活习惯。沃德会在雨天去深潭打坐，且位置固定。蕾切尔便是先将河岸的巨石顶起缝隙，在下面偷偷种植了大量竹子，等竹子进入幼竹期，遇水疯长时，便会将巨石顶起，使它坠落，从而要了沃德的性命。等天气预报说7天之后有暴雨袭击时，蕾切尔知道时机成熟，便离开了竹海。特工蕾切尔成功地完成了任务，他不在死亡现场，没有作案时间，正如他在传记结束语中所言，谋杀，这是上帝的旨意，而且是以一种猜不到的方式。